一砖一瓦，皆是匠心。旧貌换新颜的背后，是我们对每一处细节的较真，不辜负每一份托付，不怠慢每一处破损。修缮的是房子，温暖的是日子。看不见的用心，看得见的改变，把旧时光的痕迹变成新生活的风景，守护家的安稳。我们一直在。